时候精力都已经用光了，那么晚餐比之前更丰富也不为过吧。那么今天的晚餐呢，就是来到济州岛不能不吃的烤黑猪肉啦。济州岛的黑猪全身由发亮的黑毛覆盖，脸型较小，嘴巴较长，黑猪肉质比一般的猪肉软嫩，外皮含有蛋白质，味道清爽